KS0矿机，那它非常的安静，现在在录影，基本上没什么声音。大家也很简单，插个电源，插个网路线解决。好，在网页这边呢，先找到你的矿机的地址。那这边是10.0.0.27嘛，那通常你可以在那个无线分享器的后台就可以找到。好，那过来登录的话，name 的话通常都是 admin， 密码123456788，这个是它的预设值。然后进去到里面的之后，右上角这边可以切换成中文的界面。切成中文界面之后，你可以大概看一下里面的面板。那我已经有先登录资料了，所以说都先确认一下矿机的状况是正常的。好，那再过来左边的矿机配置，这边就设置你的矿池地址、你的矿工名，密码不用打，就按保存，就这样子。然后矿机定位可以打开，看一下矿机的位置。那其他的这些都不太需要设定现在也没有那个更新档，所以说登录完地址、矿工名，你大概就完成了。有看到数字跑出来就完成了。